哎，我先纠正啊，我一直以为 Golden Line 的间隔是很长的，我们才坐在这边十分钟，过去三辆车了。现在上下班时间嘛，你到中午或者下午两三点钟你看嘛，它的间隔，是一个小时？这不至于，这不至于，哦，这不至于，这不至于。已经好久没有坐地铁了，好久没坐地铁了。OK， 继续我们的精分。那精分系列，你我们看到我们的那个标题了啊，就是为什么很多人会说。在海外华人就骗华人，互相之间骗，为什么啊？我给你举个例子，这是我今天早上遇到的一个问题。我不是跟你们说我在小红书上割韭菜吗？然后呢，我们呢有个习惯，做好项目 PPT 之后呢，我们会把自己的公司的基本信息啊、网站啊，甚至于那个股票代码、啊、甚至于这种东西，我们都贴在上面，然后发给客户。但是呢，其实啊，90%的客户都会反过来问我一句问题，说你们是真的假的？我这个怎么回答的？就有点像前几年人家说的，证明你妈是你妈一样的。就是如果我真的是个骗子的话，你问一个骗子你是不是真的，那么这个智商你他妈有问题，你知道吧？啊，再说怎么证明呢？我拿个身份证、我的绿卡，还是我的那个 drive license， 然后对着镜头自拍。所以你看啊，其实我们这个精分节目，我们这一期精分节目的这个标题又在说反话。其实我们就想说的是啥呢？就是说所有的华人啊，就是有受迫害妄想症，然后呢，想象力极其丰富。哦，讲到这个，我今天早上看到一个视频，YouTuber， 我不想点名，因为我谈不上是他粉丝，他的订阅量也一般般。这是一个自称一个科幻作家，当然他的确做写了本书，他的标题是呢，因为大家都知道啊，就在今天 APEC 会议召开了，不是明天啊，不，那是习大大明天见拜登，那今天一直到16号 APEC 会议召开了，那么习大大要来了，他的标题就是习近平在前往旧金山的飞机上他会思考一些什么问题。他当时这个标题把我吸引进去之后呢，我听了前面一个开始，他就说这个坐这么十几个小时的飞机，这么狭小的空间，没有其他事情可以做，那么这个时候呢，习近平就有可能去思考一些问题，那我们来揣测一下他会思考什么问题。我当时我就把这个视频关掉了，然后我就直接说哥哥，你不愧是个科幻作家啊，对，你不愧是个科幻作家，然后你就算自己都是坐头等舱的，就这么一个狭小的空间，那你没看过美剧吗？你知道空军一号是什么样子的吗？或者你有没有看过小红书那些所谓的包机，他们在那个飞机上是什么样子场景吗？你觉得我们亲爱的圣上坐飞机在狭小空间里面十几个小时，自己一个人还在那边思考问题，难道他也打算写小说？这个人家这个包机上面啊，是国航这个包机上面，我们当然不知道是啥样的了，但是呢，至少现在在国际航班上，至少都能上网吧，对吧？习大大也可以打打三国杀呀。不不不，这个习大大高档一点，人家还能开视频会议，还能跟几个常委再稍微沟通沟通感情。然后也可以跟得来的那个谁王毅这次跟得来了，不知道，反正他飞机上王战狼可以聊聊天嘛。他飞机上也不可能只有几个人，他这飞机上一水，哎不，还狭小空间，哎还狭小空间。就我如果没记错的话啊，应该给他的包机是747，国航的747，现在747双层的吧？啊，对对对，不双层不双层不双，747现在全世界也没有，也正在慢慢淘汰，也没有几架了。但是至少不会给他一架320的吧？狭小空间，狭小对吧？然后一张床对吧？头等舱嘛对吧？你们想想看，那个阿联酋航空公司把它铺成一张床，然后呢，你只能在床上打滚，然后只能去思考一下人生，还思考十几个小时的人生。你这个科幻的也不对，怎么也是。新加坡航空380这种两个头等舱 suit 可以拼成一个双人床嘛？这种狭小空间嘛，怎么可能让圣上这么大个快200斤的马子去做一个那种头等舱来？ Okay， 我们收回来啊，真的人要有点常识。这位博主，你的视频我还是愿意看一看，因为有的时候你的观点虽然有的时候也挺精分的，但是娓娓道来的那种感觉，我觉得还是不错的。但是呢，这种话题你当自己小学生在写论文呢，还是在写小说？我儿子写小说也不是这么写的。所以你看啊，其实所有的华人，不管是那种啊当今圣上这种，还是我们这种下里巴人，所有的华人是不是有时候都有一点那种被迫害妄想症的幻想？
是啊，是吧？就好像我前段时间其实这一类话题我不想讨论，不是前段话题，就是前两天就说那个那个事情枫桥经验，哎，枫桥经验，对对对，其实这个话题我认为我没有资格讨论，因为所以我们也不想讨论，因为但是我们说的是因为我们没经历过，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但是呢我看到Angels 的博主都在那边讲说习近平想要效仿老毛做群众斗群众，我就觉得哪里不对头，后来听王志安把这件事情从头到尾讲了一遍之后，哦，我懂了，我们圣上啊也是个没常识的人，没文化，没文化的人，你明明可以是一个司法改革试点的一个工作，非要讲成什么什么什么经验，然后非要让海外的这一些反贼们有机会可以说你是要效仿群众斗群众，群众治理群众，又开始什么四清运动，哎，又要新一轮的四清啊，文革2.0 3.0，就是说是这样的，他这个人就这一点文化水平，对吧？但是呢，你们也不要把他想象成他一定能形成像老毛那个时候一样的独裁统治，这个是非常难的，所以他这次只是因为没文化，他不知道说司法改革这几个字，或者他不愿意提司法改革这件事情，他宁愿把这件事情说成他这个年龄五几年生的，就跟我爹妈那个年龄一样的，说成什么什么经验，什么全国学哪里，全国学哪里，对吧？但这点他一定是傻逼，我们不用毋庸置疑。但是呢，你们会一定把他说的这四个字联想成那个时候老毛时代的四清运动，什么群众斗群众，那么你们也蛮傻逼的。是，就稍微去看一下嘛。你新闻联播其实在海外也看得到的呀，看了，对不对？你大概看一看朱记他们到底有些什么样子的案例，他到底在宣传什么。当然了，有一点我也觉得真的，中国这么大。到现在还要工业学大庆，农业学大寨，哎，OK， 收回来，我们其实还是那句话，其实很多时候我们认为啊，目前海外的华人除了我们刚才讲的这个之外呢，还有就是很明显的信息不对的，这个信息不对的不是因为说你现在出来了，你没有内堵墙了，你就觉得自己信息爆炸，不是，你反而又不了解国内的信息是怎么回事的，不光是海外的人不了解国内是怎么回事情啊，我们今天早上还看到了一个我们以前的小实习生啊，所以不要光是说海外骗海外的华人骗华人啊，其实在国内这个情况少吗？这位小同志啊，小同志，93年的小美女，当年我们的实习生，人家现在是上市公司 CEO， 对。他的公司是在瑞士敲的钟，当时这个虚拟资产这个数字货币算是第一批试点，有一段时间不是，尤其是去年，当时不是说有一堆公司去瑞士上市的吗？现在他连香港的全资产的牌照也都拿到了，然后人家晒的是什么呢？人家现在正在旧金山参加峰会，2000块钱还是5000块钱买了张票跟习大大吃饭的。对，他下面写的很清楚，他是那个 staff，所以呢，那个是2000块钱的。我今天呢也去看了一下 ，sold out。对对对，5000块钱还有啊，不，4000块钱的不是你我买得到的。不要以为他是以前是我们实习生，我们就替他说话，不是的，这种他妈明显就是骗子啊，就是明显在瑞士所谓去挂个牌，在香港挂个牌。你们不要觉得在海外上市是很难一件事情，在中国大陆花钱就可以了，在美国几十万就可以买一个上市公司的一个代码，很方便的事情，更何况在香港和在瑞士。然后他，当然我们也不知道他用什么样的手段，反正在我眼里这个小姑娘就是个骗子，就是你们将来谁如果被她什么这种资金盘骗进去了，不要怪我没有提醒你啊。当然我也不会说她是谁的，不，是这样说，人家骗子呢不是很合适，那我只能说呢，这是新型的一种理财方式。对，就是把你的彩礼给她。哎，对，哎，对吧？就是不要光说什么海外华人光骗华人，在国内是更厉害的，你都不要说在国内，对吧？那个缅北诈骗集团最早是被谁爆出来的？不是我们大陆人啊，是台湾人啊，台湾人被抓进去，然后放出来，然后再把这个事情爆出来的呀。全球华人一家亲，知道吧？只要会说中文的都能相互骗。但是呢，还是那句话，不是说一定是骗，主要是我们这个民族，我们这些说中文的，这也有被迫害妄想症。就算人家不是骗你，哎，
我再点一下题，就像我刚才开头说的一样的，妈的，我打开门做生意，好好的在这边做生意，你要过，你问我来买东西，你来找到的我，最后你让我自证清白，我不是骗子，那他妈这个你的智商有点问题，那你不相信我，你就不要来买我的东西嘛，对吧？我打开门做生意，你不你觉得我东西不好，你不要买，你去买别家的好了，我又没拦着你，对吧？还是早点换国籍吧。光换国籍是没用的，还是那句话，少看看这中文频道，包括像我们这种吧嗒吧嗒的中文频道，少看看，好吧？然后呢，多看看英文频道，提高提高自己的口语水平。不管你未来是什么，20000块钱买一个菲律宾的绿卡什么，还是办个枫叶卡，还是移民到美国，对你都是有好处的。哦，最后拉一波求生欲啊！你不要觉得我说的是谁啊？我告诉你，90%那些什么会来问我，哎，你是不是好人？要我自证清白的那些人，全他妈是我们上海的，知道吧？所以真的，我们上海人呢，有全国人民的眼里都有一个什么叫我们叫精明不高明，是吧？不知道，我们反正是精致利己主义者的代表啊！对对对，我们俩就是海外华人骗华人的典型，对吧？我们就是骗子。我骗什么？骗你们流量呀！哦，对了，我做过广告，来下面啊，咖啡豆啊，看到我们点了啊，还有那个左下角、右下角，还有那个下面节目说明栏啊，我咖啡豆多买一点啊，谢谢回顾。太热了，结束，我回去啊，拜拜。拜拜。